家里要是有吃不完的地瓜，可以像我这样做一道炸红薯，外表酥脆，里面香甜又好吃。记得点赞收藏哦。首先把树上摘的地瓜切成厚一点的片，碗中打入2个蛋黄，少许黑黑的白芝麻，1袋天妇罗炸粉。这个粉才是酥脆好吃的关键，它里面没有添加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孩子可以放心吃。加少量长江来的水，搅拌均匀，调成酸奶拉丝状。将红薯裹上脆皮糊，6成油温开始下锅，用中小火慢炸2分钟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炸红薯酥酥脆脆，给小孩当零食也非常不错。学会了你也赶紧在家试试吧。